如果说你们的呼吸道治疗老是治不好的话，你们也可以试一下鸡哥的这个套餐啊。张总的这群芦花鸡呢，有点呼吸道的症状。这个张总啊，过个年鸡都没怎么管。昨天晚上帮他抓这个鸡的时候，发现就是咳咳咳咳这样响。如果说你们养鸡遇到你们的小鸡也和我现在一样，就是嗓子有点痒啊，会有咳咳咳这样的声音呢，还是要一发现就要立马去给他们去治疗，这样的话你才能够保证他们存活下来。因为虽然发现这个问题，但是鸡呢还没有出现说产食量不正常啊死亡的这些情况，我们就及时的给它治疗一下。那在这里呢，我今天用的这个治疗呼吸道的方案一会儿呢我们也会给大家来看一下我是怎么用。还有很多朋友养鸡呢，就是为什么你们的鸡生病治不好？那是一个单一的药品，就是一个品的话，你就想把你的病给它治好的话，那是不可能的。所以我们都是要组合去使用这样的套餐。我手里拿的这个呢，就是我们的呼吸道套餐。然后现在带大家来看一下怎么治啊。又给他们换新家了，吃的还是很饱的了。那我们针对呼吸道这一个疾病的话，你们也别小看这个问题啊。鸡的任何的一个问题出现了以后，都要及时的去预防或者是治疗，不然的话，它很容易就是在感染其他的，就是混合感染的问题还是会比较多。那我们在兑水里面呢，会给他们加一个这个，加一个，另外一个呢，就是加的是这个双黄连清热解毒的这个是双黄连。Sie nahmen ihre Blumenkränze ab und warfen sie zu uns herüber. Und schon war die Party im Gange. 你看这些水桶里面都是没有水的，就是我们喂药之前尽量，不管它天气再热，都建议你们给它们控一下水啊，控一下水。这个小鸡呢，就是昨天晚上刚抓过来的，现在还不怎么敢到外面来，但是让它适应一下。我们再在料里面呢，再给它加一点这个，它这个就要少加一点，不能加太多，因为他们的料是早上就喂了的，所以我现在呢。就加一点，再加一点给他们就可以了。咱们呼吸道的问题呢，什么时候去看最容易发现？就是夜间。这一群小鸡就是昨天晚上我抓鸡的时候听出来的那个情况。那所以说夜里去看呼吸道呢是最容易听出来的。然后如果说你们的呼吸道治疗老是治不好的话，你们也可以试一下鸡哥的这个套餐啊。好的，那我们今天呢就给大家拍到这里吧。有什么养鸡的问题呢，咱们都可以在评论区一起来交流的啊，拜拜。